放个小跳蛙行不行？已经笑死了！啦啦啦！跳一跳！妈妈，哦，谢谢。我带上了。嗯，好的。我拿着，拿着。要不它掉下来怎么办呢？哦，谢谢宝贝。等会。小小的他真的让我们很暖心。当然不能忽略的是，他还只是一个小宝贝，更需要我给他最用心的呵护。特别是日常生活中接触到的，一定要选最安全放心的。插嘴。给丸子用的是10月结晶芦荟精华湿巾，含有天然芦荟精华提取物，温和滋润不刺激。无敏配方，宝宝的口、眼、鼻都可以擦，而且采用加大加厚的水渍无纺布，柔韧且耐用。嗨，这里呢？这里是南瓜。这个南瓜好漂亮呀！这不是南瓜，宝贝，这是花苞。这花苞。对。这个随便放。扭着屁股唱，我有一只小毛驴。妈呀，好拍一下！我有一只小毛驴，从来也不行。干嘛这是？哟，这么棒！你长这么高了呢？耶！跑起来了！哟，靠边有车，妈，靠边有那种这么多的毛球车过来，我会把我们两个撞倒的。哦，靠边，那里靠后边。嗯。你看气得闷闷的。
爸爸，你给你说两句好听的话哄哄他们。妈妈，爸爸。你不听了。没事，认错就得有个认错的态度。爸爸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站好，别扶，你的手别乱动，站好，立正，双手放好，双手贴身上，对，站直了，挺胸抬头，不是这样，你别给我歪七扭八，站直了。如果以后再发生这种情况，那我就打了哈，行吧？打了不能哭。行，好嘞。Chess。要不一等。大口喝水，大口喝酒，喝巧了。哎呀妈！太阳这边看不到，环境太没了没了，去了。大口喝酒，大。嗨哩。我给你关上门。那就换个妈妈这样。行，好，让爸爸给你换个吧。你看尿的太多了。哎，这个妈妈不是怎么样呢？你换个尿不湿怎么样呢？换个尿不湿就得劲儿了呀。龙年假期刚刚结束，还有点糊涂。鸟儿在头顶把森林叫醒，春天空。